Tanglang Quan, by Ming Mo Qing Chu Jiao Dong Ren, Wang Lang So Chuang. Qu Tanglang Bo Chan Zhi Dong Jing Shen Tai, Fu Qi Yin Yang, Gang Rou Xu Shi Zhi Li, Shi Yi Shang Xia, Zuo Yu, Qian Hou, Jin Tui Zhi Fa, Yan Gu Chuan Shi Ba Jia Shou Fa Yu Yi Ti, Er Chuang Tanglang Quan Fa. Ta Shi Wo Guo Zhu Ming De Chuan Tong Wu Shu Shi Da Liu Pai Zhi Yi. 起源于美丽富饶的漓湘莱阳，它凝聚了明末清初众多武术流派之长，有十八家全祖姓名之说，是中国古代武术文化的载体，成为最能体现莱阳乃至整个胶东半岛传统体育竞技风貌和特点的文化结晶。 螳螂拳初始主要在胶东半岛的莱阳、烟台、青岛、海洋、龙口、招远一带，后来发展于东北及全国各地、香港、东南亚及欧洲、美洲等地。螳螂拳已成为全球人类的共同精神财富。 莱阳地处山东半岛中部，历史久远，民风淳朴，展山田河海之力，历代为兵家重镇，浓厚的乡土风情孕育着凝重的历史文化。螳螂拳从这里起源，为人类历史增添了浓厚的传奇色彩。 其独特的武术特征是追溯历史、研究中华武术的宝贵财富。螳螂拳长短兼备、刚柔相济，勇猛快速的拳术特点，在胶东半岛一带广为流传，习练人数众多，影响广泛。 经过300多年近十代传人的创新筛选提炼，逐步形成了太极、梅花、七星、六合四大流派。在螳螂门古老拳谱《可使游泳》中记载为：昔者王朗老师作为分身八肘、乱接、密手，但论虚实刚柔，奇妙无敌。 在螳螂拳谱十八家全祖姓名中提到，王朗的螳螂总敌，也就是说，在道光年间所知道的螳螂门祖师就为王朗。王朗之后，螳螂门主要在莱阳一带传承。 有史可查，有谱可考的首位传人便是莱阳小赤山人李秉霄。莱阳县志载，先是小赤山李秉霄，乾隆时随府宦游南中，有大盗某甲，与狱中得危急，以昏不知人，点狱以告官命处。秉霄通医理，过食其慢，买药饮之。 到汉处而苏，夜半四戏前遁，月数月，秉霄深夜独坐，到突至叩谢，秉霄予以欢甚，到以逸受之，秉霄亦英敏，亦诚而道不复之。螳螂拳在300多年的发展进程中。 以十八家古传拳术宗法为素材，取螳螂搏斗之意融为一体，使拳法别具特色，形成了规模较大的螳螂拳系统。莱阳螳螂拳在最初时是不分什么流派的，就叫螳螂拳。莱阳县志记载，大赤山赵珠其高弟子也。 珠传海洋于山广梁孟乡，孟乡传化龙，化龙则赵格庄宋耀坤。莱阳螳螂拳发源于明末清初，由王朗老师所创。他第一代传人呢是李秉霄。
第二代传人教主，第三代传人梁学祥，第四代传人江华龙，第五代传人宋子德，第六代传人由王玉山、崔秀山、李坤山为代表的著名的莱阳三山。在漫长的历史进程中，第五代传人宋子德先生以莱阳螳螂拳为载体，以周易中的太极阴阳学说为指导，拳法中贯穿阴阳、虚实、刚柔的理论，使螳螂拳具有螳螂之体、太极手、含机步的基本特征。拳法讲究刚柔相济，手法灵活多变，招式连贯见长，出手以弧与圆结合，讲究弧轮进进法及身法手法，每个招式每个动作都有鲜明的技击攻防含义。太极螳螂拳法是古传拳功，其拳功系依据周易之太极阴阳学说推演而成，有螳螂手摘要365手、八肘的64肘，讲究阴阳、刚柔、进退、虚实。太极螳螂拳手法多，进路齐，其七长八短进路与众不同，讲究以硬进为基础的弧轮进，素有传拳不传进之说。螳螂拳从莱阳传出后，由江化龙、宋子德、崔寿山、王玉山先生于清末民初先后到烟台、青岛传授嫡派螳螂拳，传授螳螂拳的国术馆遍布胶东，逐渐形成了现今烟台螳螂门的三支四派，分别是莱阳三山一脉的太极螳螂、烟台郝家的太极梅花螳螂、烟台林景山一系的七星螳螂、龙口招远林世春一脉的六合螳螂等。梅花螳螂拳拳法紧凑，刚柔并济，长短兼备，上下交替，内外拉接，变化莫测，手法、步法、腿法、身法密连而巧妙，稳健而灵活，并且活中俱快，快中俱稳，动作刚而不僵，柔而不软，脆而不弱，快而不乱，发力快速准确。梅花螳螂拳在运动和技击的过程中，除靠步法的变化创造进攻和防守的有利条件外，还要靠身法的调整掌握重心，避住对方更有力的反击。梅花螳螂拳是一门既具勇猛顽强战斗精神，又有优美艺术性的精妙拳法。七星螳螂拳手法简洁，朴实无华，注重实战，极具效率。它刚愈于柔，柔愈于刚，刚柔相济，刚有八刚，柔有12柔，有七长八短，是一种简单实用的拳术。林洞柱，七星螳螂拳第八代传人，自幼随祖父林景山、父亲林尚伟学习七星螳螂拳43年，1984年至1986年参加烟台市传统武术比赛，共获1等奖9项，1996年参加济南国际武术节比赛，获金牌2枚，2002年参加省螳螂拳锦标赛，获金牌3枚，2006年参加烟台国际武术节比赛，获金牌2枚。我从6岁起跟随我爷爷林景山习练家传七星螳螂拳，到15岁，这期间每天晚上跟随我爷爷到景山武术社去习练螳螂拳。七星螳螂拳呢，它主要的特点，
它主要是以器型装布为主。这个器型装布，这就是器型螳螂拳里面的器型装布。器型螳螂拳，它主要是依据这个器型装布。它为什么叫器型螳螂拳？它这个器型装布里面分七个几大部位：头、眼、肘、胸、胯、膝、足这七个部位。这七个部位就是象征着这个北斗七星。六合螳螂是继太极、梅花、七星螳螂之后，汲取几家拳术之长，以内外三合为精髓，以缠丝旋转为灵魂，以击步坐山为根基，以螳螂佝偻连环手法为母手，以三锤为母锤，而派生出一种具有独特风格的螳螂拳法。它多以击步、大圆式为主要步型，后腿为重心，拖带为主要步法，进退连环，进跟、退收、左随、右带、纵横交叉，虚中有实，实中有虚，变化极尽灵活。出拳以锥锤，推掌以瓦龙掌为主，肘法、腿法多以按席出现，技法讲究三顺、三跟、三倒、三不散、两直、两圆、两不离。手法有佝偻踩挂、撑挑劈砸、雕砍锯挫、粘黏刺压、推帮挤靠、抹漏风扎、闪展腾挪、缠捆崩发。1983年，在国家体委进行的全国武术遗产抢救挖掘整理工作中，莱阳民间拳师刘希云先生把祖传的螳螂拳谱献给国家，并获雄狮奖。同时，名震天下的三山之一王玉山先生之子王元亮先生被确定为嫡派螳螂拳传人，并在莱阳收徒授权。李飞林，太极螳螂门第八代传人，作为著名螳螂拳家王元亮先生的义子，自十岁起随王元亮先生学习嫡派螳螂拳，得受王家一脉螳螂拳法衣钵真传，由得螳螂拳法真髓，并得到王元前师叔、王维一师叔的传授指点。螳螂拳自创立至今，已经历了300年的风雨历程，一代又一代的螳螂拳传人为了将这一宝贵的文化遗产得以传承，他们用毕生的心血护卫着螳螂拳这一宝贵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成果。随着社会文明的进步，我们坚信这一浓缩着离乡十几代人们智慧结晶的文化遗产将会在社会各界的共同努力和关注下得到更好的传承和发展。